完了！救命啊！救命！行车记录仪拍下这惨烈的一幕：小轿车在离大货车10米远的地方停车，突然小轿车被推着猛然撞向大货车，瞬间被挤扁，导致车上的一家3口全部身亡。可保险公司面对巨额赔偿金却拒绝理赔，理由竟是一家3口都死了，赔偿金应当充公。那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保险公司为什么会如此无赖呢？死者家属又能不能拿到赔偿金呢？据悉，此次惨剧发生在广西壮族自治区柳州市。当民警赶到现场后，也被眼前的这一幕给震撼到了。到现场后，发现事故现场一共有3台车，第一台是一辆山西的重型半挂牵引车及其挂车，中间是一辆广西桂林号牌的轿车，最后是一辆辽宁号牌的重型半挂牵引车及其挂车。只见2辆大货车之间夹着一辆小轿车，小轿车已经被完全挤扁，让人很难对车上的乘客抱有希望。更令人揪心的是，小轿车内竟然有3名乘客被困其中。然后我们迅速跟当时来的消防队对那个现场进行紧急的施救。消防人员抵达现场后，迅速展开了救援。经过10几分钟的紧急救援，车内的3名乘客被救了出来，但令人遗憾的是，3人均已失去了生命体征，当场身亡。据调查，3名死者为一家3口，驾驶员李某今年41岁，广西桂林人。坐在副驾驶的男子是他的父亲，他的母亲则坐在后排座位上，两人都是71岁。我们委托了司法鉴定机构对3名死者的死亡原因进行鉴定，3位死者均是重型颅脑损伤死亡。死亡时间的先后顺序我们都没有办法确认，不过我们的经验也是，因为都是这个事故是瞬间发生的，先后顺序很难断定。那么这起惨烈的事故究竟是怎样发生的呢？在事故中被撞报废的小轿车的车主正是李某。尽管这辆车已经被撞报废，但前后的2个行车记录仪并没有损坏。从监控中可以看到，事发前李某驾车行驶在左侧第1车道上，在超过一辆大货车后，看到前方出现了拥堵，李某便慢慢减速准备停车。突然意外降临了。从车后方的监控中来看，李某当时的车还未停稳，就被他刚刚超过去的那辆大货车给撞上了。先上车看看你现在挂几档，当时挂几档。这名男子便是肇事大货车的驾驶员刘某，辽宁省法库县人。据刘某交代，他当时在右侧车道内行驶，由于前方的车开得很慢，他就向左变道想要超过去，哪成想左边车道还有一辆小轿车，而小轿车猛然刹车了，他避闪不及，便直接撞了上去。是前方因为交通缓慢通行，造成了车辆排队等候通行，然后山西号牌的半挂车他停在路边等候通行的时候，就是李某驾驶桂林号牌的一个轿车停在快速车道内排队等候通行，然后大概停车2到3秒的时候，被刘某驾驶的辽宁号牌的半挂车追尾碰撞，往前推移，再撞上了前面的山西号牌的挂车，造成3车损坏。随后民警委托相关单位对刘某的车辆进行了检查，经检测刘某的车辆制动系统不合格。10天后，柳州高速交警对此起事故做出了责任认定。这起事故是因为辽宁车驾驶员刘某驾驶机动车时未注意观察路面情况，并且其所驾驶的半挂牵引车及挂车的制动不合格。当发现前方李某驾驶的轿车停车时，没能及时的采取措施，造成追尾事故，刘某承担事故的全部责任。事故认定后，因为刘某涉及交通肇事罪，我们将案子移交给都江县人民法院进行起诉。就在刘某被羁押期间，他的家属主动向死者家属支付了7万元赔偿金。经过都江县人民法院的开庭审判，以交通肇事判处刘某3年6个月的有期徒刑。据了解，驾驶员李某是家里的独子，然而已至不惑之年的他却并未结婚生子，他们一家3口都在这场车祸中丧生，他们的后事则由他的叔叔负责。可他的叔叔在整理他们遗物的时候，却发现侄子给自己购买了一份高额保险，赔偿金竟高达200万人民币。于是他便跟李某的4个舅舅姨妈一起商量着，将这笔赔偿金给领了。哎呀，告诉我们是好多钱，现在暂时不分，事情都搞清楚以后，搞完了再分给你。经过商议，2家人一致决定由李某的叔叔先将这笔钱给领回来，然后再去研究分配的问题。但当他拿着保险单去理赔时，保险公司却拒绝理赔。去了3、4次了，态度他也不是说不好，他就是说这个我们没有办法理赔，他这以一种上面的态度，他公司上层的态度我说你不理赔，你给个不理赔的理由给我就行了，是不是？他也没有理由。
转眼几个月过去了，但保险公司却丝毫没有回复，几次打电话过去询问，都是不予理赔。这个心里面肯定不舒服啊！买保险的时候，你要怎么买？买了以后，这出了事了，你们又不赔了，这个没有道理啊！没有答复我说那没办法，只有上法院了。法院说有就有，没有就没有啊。越想越气的他们，随即将保险公司给告上了法庭，要求保险公司向5名原告履行支付200万元的赔偿金，并依法确定5位原告的保险金分配比例。在庭审中，保险公司认可了李某的死亡原因，但他们却说并不是不想赔偿，而是有别的原因。作为保险公司来讲，我们还是希望我们的客户都是平平安安的。对这个被保险人的死亡啊，出现这个事故也真的是表现非常的遗憾，因为他这个有交警的一些这个交通事故认定书嘛，是属于交通意外的。那么对于这个险种的保险责任来讲，我们审核过是没有问题的，不是说该不该赔，赔多少，这些都没有争议。虽然他们应该支付这200万的赔偿金，但却不能由这5名原告来领取，因为保险人李某和受益人李某的母亲在同一起事故中死亡，不能确认死亡的先后顺序，所以他们就认定李某的母亲死亡在先，所以这笔保险金就变成了遗产。他这个已经超出一个保险合同的案件的范畴，它事实上是一个继承权怎么分配的问题。我们为了审慎的起见，不是说跟他沾亲带故的我们都赔，如果是这样，就是对客户不负责，也是对这些亲属不负责。那既然变成了遗产，那么根据他们的调查了解，5名原告都不是遗产继承人，且李某生前并没有立过遗嘱，也没有指明这5位原告继承。车祸发生时，李某还是未婚，并没有配偶和子女，他的父母也在事故中一同身亡，所以并没有第一顺序继承人，而他的祖父母、外祖父母也早已去世，所以也不存在第2顺序继承人。然而按照法律的规定，法定的继承人来讲呢，他也没有法定的继承人，那这个他的财产就作为无继承的无主财产，那就应该归国家或者集体所有了。所以呢，我们审慎起见，我们说我们必须尊重法律的规定。李某的叔叔则说，车祸发生后，李某名下的存款以及一套3居室等遗产都已经依法先被李某的父母继承，再由他们5人按照一定的比例进行了分配。随后他们表示，既然这200万是侄子的遗产，那么同样也可以按照这个方式来由他们领取。这按继承法我们可以继承的，他的房子我们有权继承，那为什么他的钱我们不能继承呢？是不是？这个肯定是不对啊！这保险公司他没有一个充分的理由。但保险公司对他们的这一观点却无法接受。保险公司的答辩意见呢，应该说是最严格遵守法律的规定的。我们根据保险法，我们认为先适用保险法是最严格按照法律的规定来讲。保险公司认为这200万首先是作为保险金来存在的，所以应该先判定是李某先死亡的，还是他母亲先死亡的，所以他们的观点不恰当。根据保险法的42条，就是说被保险人和受益人不知道在一个事故当中谁先死的话，就推定受益人先死，很明确的指出这一点，所以我们就推定他的母亲先死。如果按照保险公司的推定，那么李某死亡时，他的母亲无法继承他的财产，而他的父亲并不是受益人，所以他的叔叔并不能继承遗产。所以这一块呢，就是说谁来继承他这一笔钱，事实上就变成一个悬疑悬案一样，存在这么一个法律上的一个难题，我们给付上的难题了。作为负责任的一家保险公司的话，我们还是觉得必须要靠国家审判机关来做个裁判，可能会更加好一点。保险公司的这一观点让李某的叔叔难以接受，现在去争论是谁先死的，确实有点不妥。就这死亡顺序这一点，双方在法庭上争得不可开交。随后，法院的工作人员又再次找到交警，了解当时的情况。这种没有依据的东西，经历我们也不敢说。特别是交通事故的瞬间发生的，不到0点几秒的时间，死者均是重型颅脑损伤死亡。死亡时间的先后顺序我们都没有办法确认，除非是在医院急救过程那种，如果是瞬间当场死亡的都很难。
那么法院对此起案件会去如何判处呢？不久后，广西壮族自治区桂林市秀峰区人民法院对此案作出了一审判决，判处被告保险公司将200万保险金作为李某的遗产进行给付，给付李某的叔叔100万元，另外4名原告各25万元。法院作出判处后，保险公司并未上诉，随后也向5名原告支付了200万元的赔偿金。5原告并不是直接作为被保险人的继承人参与这保险金的分配，而是分别作为被保险人的父母的继承人来参与分配。由于被保险人的父亲只有一个兄弟在世，父亲所分得的100万保险金就是被保险人的叔叔一个人继承。另外4个原告是作为被保险人母亲的继承人参与继承被保险人母亲的遗产，也就是4个人要平分这100万。至此，这起惨烈的事故总算画上了一个圆满的句号。但再多的赔偿都不能令那个原本幸福的家庭复原，所以也再次提醒大家，在驾车上路时一定要远离大货车，提高自己的危险意识，不要马虎大意，更不要心存侥幸，因为哪怕是一点点的疏忽所造成的后果都是无可挽回的。我们出门在外，不仅要对自己负责，更要为家人着想，同时也奉劝那些大货车的驾驶员，切记不要违反交通法规，要懂得珍视他人的生命安全。最后也祝大家都能平安的出行。看到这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欢迎评论。干什么？撞死我！你今天能够制止我，明天我也会死。以后这个小孩就你们负责了，我就做好了，让他们去负责吧。女子酒驾被查，竟扬言让交警撞死自己，不然她明天也会自杀，并声称还要把自己10岁的孩子交给民警抚养。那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女子为何会如此的疯狂？她的孩子究竟做了什么让她如此的愤怒？她又会得到怎样的惩处？据悉，此起事故发生在江苏省苏州市。这天夜间，民警在路边例行检查，突然一辆轿车开到了旁边的小路上，民警察觉不对，迅速上前查看情况。然而事情并没有那么顺利，车主拒绝下车接受检查。警告1次，把门打开，玻璃摇下来；警告2次。民警再三警告后，透过车窗看到车内坐着一个小男孩，感觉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不由得更加警惕起来。你有小孩，我不方便激动，不然我差点出事了。干嘛呢？我可以控制你呢。现在酒下来。通过与该女子的交谈，民警发现女子情绪十分的激动，还口口声称自己并未开车，是代驾过来停在旁边的而已。就我代驾开过来，我又没有开，我就停在这边，他叫我这边等他。你问我儿子是不是代驾开过来的？说话间，女子还让10岁的儿子为自己证明清白，一直反复诱导儿子为自己说话。然而小男孩并未听从母亲的话，为他做假证。要帮我开车了吗？我都问过了，你不要急。我问他，好好养孩子，好不好？好好养孩子。他不可能撒谎的，我就问他，我没有开。我在问大家的面，好，你就问他我开了没有？不是你妈妈开的，是对不对啊？大家都说签到的啊。这位母亲也真是奇葩，为给自己酒驾开脱，竟诱导自己10岁的儿子说谎。随后，民警将母子带到了附近的港亭，仔细询问，讲真话好不好？好。警方说个问题啊，刚才车子是谁开过来的？刚才那位置？妈妈开的。没有代驾帮他开吗？刚刚不是有个代驾的叔叔，你怎么不说呢？你不要教坏孩子。我没有教坏，我就问他。看着自己的儿子将他出卖，女子不由得十分恼怒。你为什么要害你妈呢？刚刚那个代驾他今天说你不要去用这种语气对着你孩子。为了彻底堵住女子的硬嘴，民警调取了当时的监控录像，画面中显示女子确实是自己开的车。在铁一般的事实之下，女子的嘴开始软化，交代了自己开车的事实。在哪个酒桌方面喝的酒啊？就在那个东宁家园的，前面有茶有家，我就把它拐个弯就过来了。拐到那个，然后停车位置。对，是的。随后几名男子赶到现场，该女子声称其中一位黑衣男子是自己的丈夫，随后还在民警面前拉起了男子的手，并带着哭腔演起了戏。我那个精神病的药还没吃好了，我爸也走了。看着母亲拙劣的尴尬演技，男孩又一次的戳穿了他的谎言。反正你没有实力，就是啊，你没有实力吧？儿子在讲的真话了。眼看自己儿子又一次的拆台，这位母亲不由气急败坏起来了。我前夫生的不是我现在老公生的。小朋友是不会撒谎，你不要这。你听他的。女子竟向民警指责起了自己10岁的儿子，并当着所有人的面说儿子是与前夫所生，并非现任老公的亲生儿子。而就在这时，却发生了一件令民警无比愤怒的事。掐我干啥？我掐人家干嘛呢？我看你在哭，你知道吧？有意义吗？欺负小孩是男人吗？出去。好了，掐得很痛，你看没有？小朋友过来，
现场还有个男子使劲掐了小男孩胳膊，让他哭啊，想要来让交警想网开一面。掐男孩的正是女子口中小男孩的后爸，他使劲地掐住小男孩的胳膊，试图让他哭出来，以此博得民警的同情来减轻处罚。但纵然机关算尽，民警依然还是对女子进行了酒精检测。经检测，女子体内的酒精含量竟高达108毫克，已经达到了醉酒驾驶的标准。深知酒驾可能要被刑拘的他，此时又拿儿子做起了挡箭牌。从此以后这个小孩就你们负责了，我就坐牢了，让他们去负责吧。这时民警也不惯着他了，联系了小男孩的亲生父亲过来，在确认身份后让其领走，并准备带着女子去医院抽血。可就在此时，女子趁停车间隙还想要逃跑来躲避处罚。干什么？干什么？撞死我！你今天能够死我，明天我也会死。被民警及时追回后，还扬言要民警撞死自己，不然也会自杀，真是黔驴技穷。而他也因醉酒驾驶被吊销了驾驶证，且5年内不得重新考取。事后，民警再次联系该女子，提起儿子，他流下悔恨的泪水。妈妈很抱歉，妈妈的行为影响到了你，希望你原谅妈妈，以后妈妈再也不会犯这种错误。有这样的一位母亲，很难想象男孩在家中究竟过得怎样，也在此希望屏幕前身为父母的你，好好的去爱自己的孩子。在这里也呼吁大家都能遵从交通规则，安全出行，平安回家。